晚上还是老样子喝白的，它这个是52度的，52度，非常好喝。上次已经喝过一次了。哇，它这个酒倒出来那种香味，哇，闻起来真的是好香好香啊！晚上的下酒菜，好久没吃的鸡架骨，这原来是我的最爱啊，好久没吃了。还有这个菜是地瓜梗，你们没吃过地瓜梗？你们没吃过地瓜梗，下酒也非常的不错。来，朋友们，先敬你们一下，来，你们随意，就闻闻就可以了。这一杯先来一口吧。这酒有点小贵啊，所以说要慢慢品尝啊。哎，不行啊，我这个品尝酒不能马上吃菜，忘了。先不要吃菜，慢慢品尝一下这个酒是啥味道。什么信息没？倒是那群花什么的。来，再来一口，就慢慢品尝一下，回味一下。这喝起来，脑门就开始发烫了，还有这个喉咙开始发热，然后口感是，再来一小口。一个字，好喝。我真的形容不来，不会形容啊。他说这什么型？浓香型的，怪不得喝起来口感非常好。浓香型的，就是感觉有点那种，实在说不来是什么味，什么形容，真的实在不会形容。来，鸡架骨，这鸡架骨，它这个是拌起来的，酸酸辣辣的，非常的入口，非常的入味。太好吃了。晚上这两道菜很实惠又好吃。来，它这里面还有豆腐干，哦不，这不叫豆腐干，也不知道这叫什么，豆腐片，豆腐片也很好吃。哦，要开风扇了，好热啊！这喝起来，冬天喝白酒真的是挺好的。但是我们这福建啊，天气还是这时候天气还是挺暖和的，喝白酒好像是有点热。我要开一下风扇，开风扇有点吵，知道吗？所以我就没开。现在热的不行啊，要开一下。来，朋友们，敬你们一下，这里面分2口喝吧。
这是以前给猪吃的，但是我觉得现在很多人喜欢吃这个地瓜羹。好了，这里跟你们干了，我不啰嗦，我要看电视了，自己慢慢吃。谢谢你们点赞和评论啊，谢谢，拜拜。